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本期视频呢是 Terraform 课程的第9期。本期的主题呢，大家请看我的标题：使用 EC2 的用户数据。什么意思？是这样啊，当咱们启动一台 EC2 之后，咱们希望呢加入一点咱们自己的执行脚本，以初始化整个 EC2 的环境。比如说安装一个阿帕奇，安装一个 Web 服务器，安装最新的 AWS 的命令行工具等等。该怎么做，就是今天咱们的主题，让咱们马上开始哦。好的，首先咱们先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，只有一个：启动 EC2 时准备用户数据。这个呢是非常常用的技术，您属于必须学会的内容哦。好，咱们马上进入到实战演习的部分。按照惯例，咱们还是先看图说话。大家请看这张图，当咱们使用 Terraform Apply 推送咱们本地云资源的时候，今天呢咱们再增加一个用户数据的部分。也就是说，当 EC2 启动起来之后，它呢会自动执行咱们赋予的用户数据脚本，以完成对 EC2 的整体的初始化的动作。当然，当初咱们使用 CloudFormation 时是可以指定用户数据的，但是非常的不方便，因为咱们当初在使用 CloudFormation 时，用户数据必须要指定在 YML 模板当中，写法呢也是非常的特殊，非常的别扭。但是如果咱们使用 Terraform 技术的话，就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呢可以单独定义出用户数据的脚本文件，然后呢进行指定，就可以自动的帮咱们执行。今天呢咱们就完成这个工作哦。该怎么做呢？今天有3个工作要做。首先，我呢给大家准备一个用户数据文件，然后呢咱们修改一下 EC2 的资源配置文件，引用用户数据，最后呢咱们做部署确认。那么在接下来的操作视频当中，小马呢就从零开始给大家讲解如何定义和使用 EC2 的用户数据哦。